今天下雪啦，下了一个鹅毛大雪。哎呦，鳗鱼好开心啊！哇，这个雪花真的是有那个鹅毛大哦。好玩不？我们这边的雪都比较湿啊，你小心一点。你看这雪花好大哦，看，看得见吗？看得见，看得见。好大的雪花哦！哇塞，鹅毛大雪哦！鹅毛大雪，这次雪大了。嗯。今天啊，终于有积雪了，终于让你看到雪了啊！给你穿雨衣，不是，不能拿出来，不能拿出来。穿雨衣出来哈，等下吃完饭穿雨衣去玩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我们先吃饭，吃完饭去外面看一下这个雪景。小白，出去玩喽！给大白穿上雨衣，出去拉个尿。穿好，带你出去踩雪。外面下雨了。哎，咋的了？不喜欢呢？来，一只一只来。这雨衣好漂亮的啊、哦！差点忘了给大阿白这个开口啊，要不然都撒尿撒衣服上去了。是，这狗够不够大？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大白都说，哎，他已经不想出去了，不知道在这干啥。大白生气了，折腾死了，是不是啊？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够拉拉。好了，再把这个帽子戴上来就 OK 了啊。哇塞，这个雪下的大喽。把大白弄一下以后，外面已经成为白色的世界了。我放了一把伞在这里，这已经沾满了雪。那里面都可以写字了。嗯，写一个，幺二幺二。啊，你的心里只有大白。白。要写那里。一，二，一，二。哇，走喽，去外面玩一玩，走。大白。大白，走，大白，过来，过来。打滑了，慢点走。走、啊。头发都白喽。看我的头，快看我的头。哇、哦，去！真的成大白了。这次真的成大白了，超级白。看看我们的村子啊。哇，这个地上有水，它已经结冰了。对，你看要下这么厚，它才结冰哦。哇，不要了，这雪啊！大白去踩雪喽。来尿，来可以随便踩了。嗯。没有见过这么大雪吧？好大的雪哦！大白，小白地里面给他滚一滚，走。鳗鱼看到雪也不显得冷了，堆雪人了。雪堆雪人了，你看，哇，白了，都干的嘞。干的。脏啊！要滚。滚啊！你看，就往前滚。对，鳗鱼要跪，鳗鱼想对一个雪人呢、啊，我要教你怎么滚呢啊！滚雪球，对吧？滚雪球就是这么由来的，知道吧？来，我来给你示范示范吧，来，来，滚一滚再给你。好，来，哎呦，大白走了，大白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怎么滚的？滚个雪球啊！没啥用啊，这个现在还太小了。感觉它不好凝固起来，有没有？嗯，它也挺干的、哦，不是比较湿吗？刚才是被雪冻的吧？水冻的吧？哎，大白没了！哎，大白干嘛呢？他可能想拿少了，现在这雪太少了，等一会儿就多一点再堆吧。来，买雪球。哦喂！大白，不要帮我！不要帮我！哦喂！哎呦，大白打滑喽！哇！大白，过来！哇！大白！别吃，别吃，有！哈哈哈哈哈！哎呦！哇！回来，回来！你看那狗鼻子上全是血，过来过来过来！哎呦，哎呦，全是血，别感冒了，对，别感冒了，回去，别感冒，回去，回去了，回去了，别感冒了，好了好了，走了走了，走了，别感冒了。哇，玩了一圈呢，我们这个头发都玩白了，这叫是什么？走着走着就白了头嘛，是不是？白了头了，赶紧回去洗头。你也白了，你也白了。赶紧回去洗头吧。哇，大白玩的也好开心啊。
我们看晚上吧。如果它如果这个雪下一天的话，能可以堆雪人了。现在雪还不是积得很厚，但是已经闹了，但是已经很好玩了。现在比较冷啊，我们回去洗个澡去。看我们玩的什么样了啊！这打雪仗的嘛，还弄完。看吧，大白被蒙了。好了，别感冒了，回去弄。我们赶紧回去洗澡吧，走了。走。走了。哎呀，刚刚把这个伞里面的雪用了，哎呦我的天，好漂亮啊这个伞。